七七出院前一晚，我在剪片，只要我不躺在身边，七七就一定睡不着，隔几分钟就会醒来。好不容易睡着了，虽然快出院了，但是每日出入量依旧不敢漏记。七七打药结束后，每天依旧持续有多次腹泻，尿布都快用完了。结出去完了吗？打药引起的过敏依旧没好。开门。好不容易能下床了，儿童空间却放假了。10天没走路了，七七走2步就累到崩溃。打药引起白蛋白偏低，今天还输液补了一下。过敏引起的咳嗽依旧很严重，好几张隔尿垫都被吐脏了，害得七七睡觉也不安宁。终于收拾好东西准备回家了。走，好的东西。拍一下。5 hours later， 七七时隔15天回到家了，九九哥哥非常兴奋。later， 七七的过敏咳嗽终于好转了。今天我们来办理出院了，顺便把剩下的东西收拾完。七七妹妹状态越来越好，非常开心。这次免疫还打了化疗，导致七七的手又变黑了。最后一天了，还不忘巡视一下病区。临走前还要把岗，七七全程安静不闹。这里啊。妈妈终于收拾完了，七七也正式回家休息2周了。拜拜。走喽。家里。回家，出院回家。回家过年了。later， 下车了，每次住院大包小包搬来搬去真不容易，家住7楼还没有电梯，真的是太难了。回到家还要各种收拾清洗，忙里忙外停不下来。七七回到家依旧是个小宝宝，睡觉总是没有安全感。喂奶哄睡一顿操作，七七总算睡着了。希望七七养好身体，3月初顺利回医院迎接第4轮免疫治疗吧。